近日，卜蜂中心商户已陆续撤店，整个商场异常冷清，商场货架空空，距离结业还剩最后五天。啊，这么大个万达，一点人流都没有。来看一下，一楼、二楼、三楼。我跟我闺蜜花了300万在这边开了一家店，她现在也跑了。我马上月底房租也要到期了，我要回澳门了，实在不想干了。今年中秋啊，我估计很多超市老板脑子里边最大的疑问就是，今年中秋都不送礼了吗？十几块钱、二十几块钱礼盒，顾客连看都不带看的，瞅都不带瞅一眼的。超市老板还觉得进货冷便宜，十几块钱进，十几块钱卖，怎么都能卖个几百上千提，然后咔咔的进货，进来之后发现十箱八千的都难卖，这一过节还不如不过节嘞。不过节的时候吧，还有点买菜的，这一过节连买菜的都没有了，幸好我没上菜。我发现全民勒紧裤腰带，今天看到上海统计局发布了今年六月的消费统计，衣食住行全线大幅下跌，魔都都在下跌，这还是魔都吗？但大环境确实很不友好，经济下行，就业困难，不花钱省着点其实是明智的选择。35岁找不到工作，咱就直接退休。对于想躺平退休的人来说，全社会都勒紧裤腰带其实也是一件好事，比如物价便宜了，钱更值钱了。我之前特别喜欢吃的一家福建菜，菜量小，价格贵，我都只有在特别的日子才会去吃。今年生日我再去吃，发现它已经降价了，之前两个人吃饱要花500左右，这次我们三个人才花了300多。之前20多、30多一杯的奶茶店，今年也降到了17、18左右。所以我感觉只要够抠门，35岁退休对于很多人来说我觉得也是可以做到的，勒紧裤腰带就可以。朋友就在用尽各种抠门的方法省钱，抠到惊心动魄3星定款，除了吃饱饭拒绝一切开销，拉个屎都要憋去公司的厕所里再解决，太变态了。用尽全力要在35岁时存到100万，然后好开启他的单身独居模式，不出意外再过6年他就要退休了。红叶城出事了，相信不少朋友已经知道了，位于雨花台区的红叶城可能要被拍卖了。罗伯一开始以为难道又是经营不善支撑不下去才被拍卖的吗？后来才知道是因为丰盛欠债太多，准备拿德英置业这块地，也就是红叶城去抵债了。在此之前，他们旗下的雨花客厅也被拍卖了，正应了网上那个段子，商业的尽头是欠债啊。所以罗伯今天呢来到红叶城看看具体情况。停车场车子不少，也好停车，负一带一个小的下城市广场，进到商场室内装修保养的不错，干净大气，搞喷泉好像是红叶城的特色，客流量还不错，特别是沃尔玛超市，不少人下班点都来买菜。贯通式的中庭搭配整个跃层电梯，个人感觉还是有点档次的，日常的品牌什么的也都很齐全，KTV、电影院也都有，餐饮这边上座率看着都还可以，吃的种类也不少，整个业态看上去挺有生机的。只能说老东家这次是真的急了，不然也不至于把红叶城这么好一个商业体拿去抵押，搞得有些不清楚的居民可能以为红叶城要没了，那应该还不至于。罗伯觉得应该是换一个老板操盘，毕竟没有人会宰了一只能下蛋的鸡。如果硬要说他有什么槽点的话，那我只能说停车场的入口稍微有点绕，谁让他的头上顶着一个赛虹桥立交呢？作为城南的一个地标性商业，罗伯也希望他能好好经营下去。南京罗伯看商业，你想看哪我看哪，我们下期见。这是怎么一回事呢？以前客户找我嘛，都是要开新店，要去投资新项目，要么就是去买车，或者买了房子要装修。那一天下来，几十份征信看下来，情况都是比较乐观的。而现在呢，客户是很多，但大多都是救急，要续命。他们说，菜菜，你再帮我看看，你看一下我这情况，还能不能再帮我想想办法。我在珠海做贷款这些年，说句大实话哈，中介真的不是万能的，他只能在你现有的条件下想办法，不能无中生有啊，不能昧着良心做不法之事。太突然了，又一家实体店倒下了。这家店有2000多平的营业面积，外加500多平的出租摊位，在经历不到一年的时间，便坚持不住，黯然退场。虽然地处上海黄金地段位置，周围有5个大型的小区，常住人口和流动人口约为4万人，交通便利，物价也不是特别贵，同业竞争也并非特别严重，但就是无法继续经营。这是我在这3年里同一位置看到的第3家破产的店铺了。现在都说生意不好做，不管是线下的还是线上的，生意都难以维持，老百姓手里没钱，挣钱的路径也不明确，再加上这2年疯狂的智能代替人工，导致更不敢消费。武汉的萝卜快跑代替司机，天津的垃圾无人清扫车代替环卫工，上海的地铁也是不用司机，更有甚者连给大货车装货的也是机械臂工作了。南方很多无人工厂也逐渐的开始运营了，无人超市、无人酒店，越来越多的行业都面临了不招工的局面。再加上延迟退休，大学生毕业即失业，不如去做外卖员。中国的大环境真的是很严重了，上海的经济在全国还是比较好的，况且如此，
那些二三线的城市更是不敢想象呀。在你老家，你能说出曾经的一条街或者是一座商城今非昔比吗？有没有让你回忆的辉煌呢？下半年可能是我们这一行业真的没法干了，金九银十到现在一点动静都没有，银行难，贷款部门难，贷款中介更难。银行降薪裁员上半年这个新闻我们三天两头看到，上半年超过30,000人离开银行业。你说离开银行那些人有多少人是去干了我们这一行，干了贷款中介？现在贷款市场生多肉少，不是我悲观，85%的客户都批不了，你敢相信吗？批得了的客户一直都是在观望的状态当中，很多人都是光鲜亮丽，实则一塌糊涂。体制内的员工，你随便拉一份征信，都是负债40-50万、上百万的，一点都不夸张。信用卡都是可着最高额度去刷。你说现在市场这种情况，中介可以躺平吗？最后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最近重庆市璧山区政府成立砸锅卖铁工作专班的文件截图在社交媒体上广泛传播，这一事件引发了舆论热议。专家分析认为，地方政府走到这一步，说明他们的财政状况已经极度紧张，不得不通过低价出售资产来筹集资金。然而在当前中国整体经济下滑的背景下，这种方式难以从根本上解决债务问题。根据网传截图，璧山区政府办公室发布了一份通知，宣布成立砸锅卖铁工作专班，该专班由区委常委、区政府常务副区长担任组长，区财政局局长和区国资中心主任担任副组长，办公室设在区财政局，负责统筹日常工作。此次事件之所以引发关注，主要在于文件中使用了处置资产、化解地方债务风险要支持以及砸锅卖铁工作专班等字眼，引发了广泛讨论。砸锅卖铁一词源自中国当代作家刘少棠的小说《蒲柳人家》，原意是指把所有财物都拿出来，竭尽所有来完成某事。在政府文件中，这个词通常指地方政府通过多种手段盘活国有资产，降低债务率，并提升财政支出效率。璧山区政府的文件指出，该工作专班将负责全区的砸锅卖铁工作，包括制定工作方案、明确实施范围、确定资产包、建立价格决定机制、完善奖惩措施、推动项目落地以及相关政策宣传和其他事务的处理。璧山区财政局的一名工作人员向媒体证实，这个工作专班已经正式开始运作。一名重庆区县政府人士对媒体表示，砸锅卖铁这一说法意在表明一种决心，其实际目的是加快资产变现的进程。多地政府已提出砸锅卖铁举措，砸锅卖铁的说法并非首次出现，早在2023年，重庆市就将其作为化解债务的一种手段。进入2024年后，这一表述频繁出现在多个地方政府的工作报告、预算报告和财政部门官员的公开讲话中。内蒙古自治区在其2024年政府工作报告中提到，坚持砸锅卖铁还债。乌海市的2024年政府工作报告也提到，通过砸锅卖铁化解政府债务风险。甘肃省财政厅厅长李林邦在今年3月的一篇文章中指出，要根据中央的要求，制定化解政府债务风险的措施，过紧日子，并通过砸锅卖铁筹集资金。兰州市的一揽子化债方案中也包括了通过砸锅卖铁筹措资金的措施。黑龙江省佳木斯市在其2024年预算报告中提到，通过砸锅卖铁盘活行政事业单位和国有企业的闲置资产。吉林省辽源市在2024年预算报告中提出，要坚持砸锅卖铁还债和节衣缩食度日，全力筹措还债资金。四平市的2024年政府工作报告也强调，要坚持砸锅卖铁还债，勒紧腰带过日子，全面盘活闲置资源和资产。贵州省六盘水市在2024年预算报告中提到，要通过砸锅卖铁筹措资金。湖南省张家界市的2024年政府工作报告则声称，将以砸锅卖铁的决心牢牢守住隐性债务不新增。今天说到这里，喜欢们的话请点赞订阅，我们将一如既往的为您提供真实的报道。